没有什么同学评，要么他包你，要么你包他。当然不是说玩的那么无脑。 我最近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你打这些远程英雄，要利用草丛偷一点兵线，就你不要被他压得太多。趁他补刀的时候，你摸一下兵线就行。嘿嘿，还 Q 错。 药该喝就喝，这样就行，这样就不会很尴尬。没法。 角度不太对，被他杀一次是可以接受，他杀我们一次，他用了双招。 而且他线我是能踢下来的，你别看我这里死了好像很亏，你注意看这个兵线，踢下来这个线就很控制。他跑得太快，不太好打到他，他主 Q 的。 他掉两波线，补最后一下就可以了。他虽然杀了我，但是他等下上线，他就是四级打五级，他会比较难受。巧克力敲死他！不要把击杀当成上单很重要的一个环节。 这只是很小一部分，真的。相信我，他17刀，这波我补完27，他那个人头差距其实没那么大，但是他掉了两波线，你们认为掉两波线赚还是说，对吧？杀一个人比较赚，那肯定是掉两波线。这18刀。 我感觉打提莫也可以买犀利血，下次试一下。我感觉打提打这种远程上单，买犀利血会好多其他的血的，延迟太高不好打。阿古尼塔尼斯。 这时候如果打野说要帮你推线，你就给他吃。我们自己可以推得掉，但是如果你让打野帮你推的话，你可能要分到很多精力。因为这炮车线，你再怎么推他都能吃到的，你再怎么推他都能吃到一点精力，比较买吃就行。 45刀打25刀，他8分20秒，有神。
8分20秒优势，打这英雄你没办法，你被他杀一次都很正常。但是你经验不要亏就好了。像我们这里是有点领先，有些打野不听话就是要吃，那没办法呀，很多打野都比较自私吧，他会找个理由说帮你推线。 都这样，习惯就好。他这种，你说一下还是走，其实还行。他的移速好快。 哎，果然 CD 鞋好打，提莫技能转得快。我操 ，CD 鞋真是个好东西。 我最近发现打杰斯、什么打提莫这种，呼吸路鞋好好用，还有闪，哎呦，真是。 咬人！哎呀，真烦！Let it go。明朗之血，我就出了这个明朗之血。 Good boy， 这房子，别死去，不抱你要死。阿哥你看见死，阿哥你看见死，不要被气。 你们打上单不用非得追求那种什么对线一定要把对面打爆，杀对面没必要的，你就正常玩就好了呀。你其实只要压到他补刀，补刀他只要有差距，那他就是一直处在劣势对线的情况，你不用太着急把他杀掉。 你慢慢按部就班的去打他，某个时间点一定会爆炸的。他只要对线上的细节一点一点慢慢滚就好了。他这么恶心，还行。我这能 Q 卡。 有点亏空，哇，这好烦的，这塞拉斯很针对我，我没事都献出来。只有活着才配补刀，信这句话都是傻逼，知道吧？真有人信这句话呀？只有活着才补刀，你要真信这句话，你真是白痴。 那说明你玩游戏更多的是面子第一，理智是第二的，甚至说可以没有理智。说明你玩游戏。
面子是第一，因为你根本就搞不清楚到底应不应该说，到底应不应该说去对拼。信这句话的人太傻逼，我操！哎，这句话是谁发明的呀？ 活着才配补刀，这谁发明的呀？这句话太误导人了，真的，这句话好傻逼。玩上单的你玩的久，你根本就不信这句话。你玩的时间久，你根本就不信这句话。这句话很误导人，你真别信这句话。你不管什么分段，你都会先稳定，你稳定中试探对方，你再去操作。 这句话太傻逼了，这没什么用。 这句话很误导人的，我建议不要。因为你如果真这么想，那你任何情况下都是以击不击杀对方，对吧？为标准，就是你这句话的原话是只有活着才配补刀，那也就是说，你首先你得把对面杀了，你才能补刀。但事实上不是这样的，你杀不杀得死对面根本就不影响你补刀。 而且你首先得有基础经济，你首先你得通过兵线来升级，对吧？你到了一个装备，不是你到了一个等级的一个，到了某个等级，或者说你的兵线到了某一个地方，然后你英雄的特性你才能去消耗，你消耗对面只是为了压他补刀，只是你消耗过程中你发现对面那个。 有机会杀你才会杀的，不是说我操，你这太误导人了。玩梗，我这个直播间不玩梗，我这个直播间向来很认真，我干嘛要玩梗？那你这说一句话还要别人接受你？<笑> 网友太傻逼，你们换个直播间吧，别在我直播间看，少点人看没关系。滚滚滚滚滚，别在这个直播间，这直播间只给看建模的跟认真玩游戏的人，耍宝的人赶紧滚，赶紧滚，换个直播间看，这直播间不惯着你们。滚滚滚，换个直播间。 为什么闪？刚好预判到了，我 Q 的时候他刚好锤我。 这 W 是已经拉回来了。算了，来点有牌子的弹幕说话吧，我不想回一些路人弹幕，有些路人弹幕讲话没情商，我不是很想回。 我在认真说话，你跑来玩梗，然后搞得我不高兴了，你还要说什么？你在玩梗？来点有牌子的弹幕行不行？来点有牌子的弹幕。这挺，真有意思。 脑血橙？哎，走位！你要杀我吗？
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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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哇操！真难受，气死我了！我操！好生气！我操！我的心态有一点点波动，不行，不能失态。我等一下我要报仇，君子报仇，十年不晚。好生气呀！ 提亚马特不用替代，以前我出提亚马特是因为以前装备少呀，你S10、S19那时候没什么装备可以出的，你剑魔出来出去，传统的不就黑切跟那个15吗？就黑切15、黑切15，然后就做个选手，对吧？以前剑魔不都这么玩？我那个时候出提亚马特是为了加快线上节奏，而且那英雄伤害太低了。 那时候提亚马特也厉害，有主动有被动，就相当于是你 A 兵你可以推线推得很快，就你对线的速度会被加快，知道吧？现在不出提亚马特，他只有被动，剑魔不需要那个清兵。我其实以前出提亚马特就是要他那个主动，你知道吧？这相当于你多一个技能，你可能有点不太理解，你多一个技能的话，你可以让你征服者。 而且以前的征服者是10层，他不是现在12层，已经征服者10层，也就是说你只要打4段伤害的话，4段独立的伤害，他就能够叠起来，就叠起来很快，你知道吧？那时候出提亚马特就是为了这个。 拉斯利亚龙，而且你这对线好消耗。现在是能出装备太多了，像剑魔能出装备太多了，可以出15，可以出什么黑切出，可以选太多装备可以选，要干嘛？杀 and 杀！哎呀，哎，我不跟你们聊天了。 跟你们聊天容易被人弄死，不聊了，不聊了，可以出假修吗？可以，你只要出了能赢，都是好装备，懂吧？今天玩英雄联盟出装备不是说为了说比谁的东西更好，然后去说服对方，懂吧？玩游戏这个东西怎么讲呢？你出星虫黑切加冰刀，你伤害很爆炸，对吧？哎，你觉得？ 有意思啊，但有的人觉得哎没意思，对吧？然后有的人呢，他觉得出个咳血，啊、在那吸血很多，然后也肉也打不死，然后你又说哎没意思，对吧？这出咳血这没意思，但有的人他出冰拳，对吧？这肉，然后功能性比较强，然后你又说哎没意思，对吧？那有的人出假修，扛揍不死，然后你又说哎没意思，这看你要什么。 你看你能不能把这个装备，你给他搞明白了，配得上你游戏里的节奏。出装方式多种多样，只是你不要太奇怪。你出个灭世法帽，哎，这图标好看，我就出它。哎，那你开心就好，对吧？你非要出个灭世法帽，然后说装备多种多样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就你非要这么说的话。 我操！你这还闪到我面前，我就是你。又直接冲住我，他居然敢蹲我！我刚是没买冰刀的，这个。你适合自己就好了，对不对？
适合自己去用，我喜欢出新虫，主要是它被动，它给移动速度，它有个小爆发也给移动速度，然后它便宜，它是3100就能买出来，它直接伤害很高，它打脆皮特别厉害，也不说特别厉害吧，就是它这个盾我很喜欢用，220，它能挡一个技能。 哟！冲到一个角。哎呀，伤害太痛了。 不假鞋好，哎，死掉了！怎么打人这么痛？这看起来没用。你想出什么出什么，你能赢就行，你别抱这个理论讲到死没用，懂吗？你别说什么职业选手出什么你就出什么，他玩是他玩，你玩是你玩。我操，他还是在笑。 我一定要来一波五杀，59，就屠龙就好。先升个十七，升个十七就190的护甲了，190的护甲能挡好多。 哦，真的立起来了，真倒了。我他们劫持是1-10，我还以为这劫持是1-10。他星穹他是有百分比的，还有遗书，这个很变态，他那个是随后加的。 哎，这队友在旁边我都不敢冲了，队友在不在旁边我就敢冲，队友在旁边我就敢冲，太好烦了，本来5杀了我感觉，他们在旁边我那个直接掉了，放心直接掉了，哎，拿下兄弟们，大点头关注。